兄弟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小颖。相信大家在很多时候做钓都会遇到成群的翘嘴在炸水，都是在这个40米、50米开外的这种位置。然后这个时候用米诺中鱼率比较高。当然用米诺的话就是打不了那么远大概就可能打个3-4米的位置，打不了那种距离。用铁板的话，很多兄弟们也不会操作。来，今天说一下这个活性很高的这个翘嘴，用铅笔怎么去钓。铅笔的话，其实不用把它想那么复杂，是一样的然后打出去，打到你那个炸水，比如说在这里炸水，你稍微可以往前面抛一眼，或者是往下面抛一眼，然后尽可能不要打到炸水那个位置，因为会惊动鱼群。打出去了之后呢，然后你比如说离着大概有4米远，然后你就这样匀收配合抽匀收配合抽就是匀收加抽的这种形式，跟那个米诺的手法很像可以就是稍微加一点停顿就可以了。这种的话，鳝鱼粒钓这个就是有炸口的时候打翘嘴，这种手法也是效果非常好的，而且这个铅笔打远投非常的合适。很多兄弟们能打出这个70加的这种距离数量，当然铅笔的话有15克、16克、18克、20克都有兄弟们希望对你有帮助。